来了来了，今天又是超重的一箱陶瓷。首先是窝窝合集，炎热的夏天和陶瓷窝很配哦，两款米奇和米妮的陶瓷窝。这是蛋糕窝，同样有一个盖子，还有超适合造景的小蘑菇哦。兔子提篮的厕所，小蜜蜂的厕所，留着下次我造景用。他儿子也让我买到了，这个可以当一个小食盆吧。之前原定是要养一只小侏儒的，但是计划有变，现在准备迎接一只小通心粉啦。这两个小碗超适合给通心粉造景。花园的小精灵，三个礼物盒子的食盆，这是一款适合小侏儒和通心粉的蘑菇，这么大的食盆干饭应该超级爽吧。这个雪橇的厕所巨巨巨重，最近爱上了小羊的陶瓷了，软绵绵的都太可爱了。这个小碗搓糊糊是不是很棒，还有南瓜和倭瓜的摆件。一组小鸡的杯子也可以用来搓糊糊哦，这是一个小蜜蜂的杯子，还有一组圣诞的小水碗，你们找了很久的便签夹，这个长得奇奇怪怪的，但是可以当花插哦。水晶球没有哪个女孩子可以拒绝吧。下面是腐蚀蝶系列，